暴雨侵袭南台湾南横路段。汪洋中一条船，船中装满是泪和血汗，不怕风不怕巨浪。受到锋面影响，中南部降起豪大雨，积水灾情不断，云林嘉义出现破百毫米惊人时雨量，高雄南横公路溪底便道遭暴涨溪水淹没封闭道路，还导致高铁及台铁停驶，5000多名旅客受影响。中山高民雄交流道有34辆车误闯淹水区抛锚，老天爷的水似乎是用到的，瀑布雨随处可见。阿北误闯积水地下道受困，幸好警消及时救出。想讲天天的呀，哦，想讲天天，天天的啊，行到中间尔，到中间啊。云林雨势也大到白蒙蒙一片，道路全变成河，地下室车子首当其冲，一下子就灭顶，学校变汪洋。西瓜田菜园泡水里，农损情况严重。虽然好雨成灾，还是有人苦中作乐。东新闻综合报道。